好，那我现在就要来去画这个出毛利率喽。好，出毛利率是这样子的，就是首先我们来去新增一个 Power View，因为这张只是我刚刚在示范什么叫做。重新命名，他都不让我重新命名。好，重新命名，好吧。那既然不让我重新命名，我就只好继续。好，首先我这一章是为了刚刚要去做什么事情，就是所谓的一个互动式报表。互动式报表就是当我点一下它，你看这张报表。它就会直接呈现2020年的三个类别的一个比较分析。你看，在这个地方，原则上它是不是从这边往下掉？好，你可以看这个2020年这个椅子、书架这两个是平的，可是2019年这个书架就降低了。好。甚至我们来看看椅子，它就从2020年的第一名，2020年第一名，2018年它不是第一名，它是第四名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从中来去做这种互动式的比较分析，来去说明一些事情。好，这只是提供给各位参考的互动式报表，这是 Power BI 的。重点，就是你要去做大数据分析的那个 BI 类软体，都一定会有的基本功能叫互动式分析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就要请你再新增 Power View 就可以再新增一张新的 Power View，这个名称是一定可以改哦，可能我的记忆体快用光。这是这套软体，它很被人诟病的地方。好了，那我通常第一个我会先画一个小图，就是各年的一个利润，平均的一个利润表现。好，所以呢，空白地方点一下，在订单这边，然后请输入。各年的利润嘛，既然是各年利润，我就先点那个年，记得把年不摘要，就是2017、2018、2019、2020。然后我刚刚是不是有算了一个叫做出毛利率？好，所以它就算出来13、11.6、12.6、11.5。好了，那原则上，我会倾向把它改成什么呢？改成就是直条图的方式。好，那可不可以改成像折线图的方式呢？原则上哦，假设当我今天改成折线图，你就会发现它没有画那个零开始了，好，它只是把那个最低到最高，所以好像呈现一个就是这个是也没有这个英文字母，好，反正就是一个倒 N 的一个形状。那其实是因为这个地方。11到13只有2% 的差距，但是你要知道，利润2% 的差距其实还蛮大的。好，假设今天的那个销售，假设你今天你销售了1亿，哇，这2% 就代表一个还蛮大的数值哦。好，这提供给你参考一下了。那，我觉得。在视觉上面，我还是比较喜欢让大家看到
看到。好，